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越来越多的人可是选择出门旅行。为了让旅客有一个舒适的环境，很多公司都推出了豪华型的火车，让旅客充分享受到旅游以及旅游中的乐趣。那么，你知道世界最奢华豪华火车有哪些？下面跟巴拉排行榜网小编一起来看看全世界最豪华的9大列车，简直是火车中的高富帅。一起来了解下吧。精英豪华列车是俄罗斯西伯利亚铁路最顶级的豪华列车，由21节华丽的客车厢组成，为期2周的列车之旅将达到13万人民币左右。这趟火车的配置完全可以称得上是豪华酒店的标准，复古的酒吧以及富丽堂皇的餐车，包括单人间和双人间。在这里除了可以舒服地享用美食和美酒外，还能让你尽情欣赏西伯利亚的美景。对于长途旅行来说，乏味或许比劳累更叫人难以忍受，但在威尼斯新普朗东方快车上，乘客却绝不会有这样的感受。这趟列车的布置极为豪华，给人的感觉就像一座宫殿，有世界上最完美、最尊贵的火车之称。车厢内装饰着锦缎，食物丰盛而奢华，尤其是晚餐，可以与最好的法国餐馆的菜肴相媲美。服务员的态度也让人真正感觉到宾至如归。沿途经过法国、瑞士和奥地利，旅客可以将欧洲大陆的美景一览无余。3天的单程票价为人民币26000。英国的苏格兰皇家列车也是世界上最昂贵的列车。这辆爱德华时代风格的列车，车厢全由红木制作而成，限定载客36人。每位旅客都有自己的私人浴室，2节豪华餐车里配备了舒适的躺椅、沙发，给人的感觉就像英国上流社会的俱乐部。从上等车厢到观光车厢，穿过开放的走道，外面的风景尽收眼底。它的特别之处还在于夜间休息时，列车会停止行驶，途经英国许多著名的旅游景点，全程1200英里，车票折合人民币大约4万元。